早安，早安，大家。我也是第一次那么早直播。你们知道为什么我要那么早吗？就是因为我觉得啊，就是连假的第一天嘛，不要睡过头，然后每次然后就开始那种恶性循环，就是睡太晚，然后到很晚就不想睡，然后就又更晚起，然后就这样一直轮下去，就会很糟糕。对，调作息。端午节快乐！哎，端午节是什么时候？年假需要睡觉吗？你都不睡觉吗？洛克都不睡觉，要补眠啊，确实。但是我觉得把它拿来睡觉有点浪费了。就是大家应该都很忙嘛，然后就是好不容易有那种连假，我是不想要废掉啦。就是别人可能问你说连假你今天去干嘛，然后他说哦没有，我就在家睡觉，然后就是很可惜啊，就是不用睡觉。那你们平常日都在睡觉吗？是这样吗？出社会之后睡觉时间越来越少，对啊，我现在其实应该就不算多了。跑活动，连假拿来睡觉，好像也不错，能睡就睡。妹妹早安，她起来了。昨天他知道我今天要那么早直播，他还跟妈妈说：“妈妈，记得叫我起来看姐姐直播。”我就，好哦。他现在还好，他之前比较。妹妹执着仔，对啊，不知道在执着什么。谢黑流星送的米卡什么米卡什么什么卡忘记了，没看到。叫我妈提醒吴彦祖早上直播，会不会太好笑、哦？这种事还需要提醒哦？等一下，这种事还需要提醒吗？这样不对吧？谢谢阿柔送的啾啾你，哎，他是变了是不是？还是他是长不一样了吗？早上好，需要更多眼白。全部特效都变了，哦。哦，难怪。是因为他变了吗？因为我今天就是他退出登录，所以我又重新登录一次。很小只，哎、欸，真的哎、欸，就是六月的寿星好像都前辈们都很高，然后就我一个，就是这样，身高算是蛮平均的，然后就我一个，然后就突然掉下来。星期天很开心。你们觉得生日会好玩吧？应该是好玩的吧。哦，哎呦，只是我真的觉得浴衣这种东西好难穿哦，很复杂哎、欸。
你们有穿过吗？雨衣，就是，对，蛮复杂的。三期好像都看起来都小小一只的感觉，就是就算他们就算两个小的很高，但是可能因为长相的关系，就是还是会觉得他们可爱，就是很比较偏可爱的那种感觉，就是还没有人有那种可能比较成熟的气质出现。早上好。我跟小雨少棠也可以熬哦，好哦，我有点不想哎。哎呦，为什么我每次都转不开我家的瓶盖？我打开了啦，打开了啦。立牌带回家，我还没有问呢，应该会带回去。那个是谁画的？会不会以后你在试题里面也是凹？哎，有可能呢。我这几天，这可以讲吗？只要不说是谁，应该都还好吧。但我也不知道是谁，反正就是有看到几个。平衡来说，就是有些有看过几个，对，这样讲应该是还好吧。数量多打几个，有小妹妹吗？这样讲会不会就讲太多了啊？但是。我只能说跟小雨那种年纪一样的是真的太难了。有比你小只的吗？我整个吃哦。我直接这样吃哦。你帮我拿碗走好吗？等一下再装。上次偷偷问是说没有哦，所以有人讲吗？那就是没有啊。对啊，跟小雨这种年纪比的话，是真的太难了啦。而且我觉得，这个人看法啦，没有，应该也不算爆什么的吧。我觉得他们都看起来比我们，只能说风格不一样，对。我觉得是风格不一样，就是三期，就是这样对比下来，你会就会发现三期找的好像都是蛮风格是蛮相近的，然后四期感觉又是另外一种风格的感觉，对，不擅长跑的那种，擅长跑的大概也不多吧，就算 TP 里面大概也不多吧。你们的风格是什么？就是长相吧，我觉得看起来就是，对，我也不知道怎么讲，就是会有一种感觉，还是说是因为就是，还是说是因为就是大家可能相处久，然后就会觉得自己越来越像还是什么。四期跟我们的风格不一样，对。想说你会自己讲可爱，怎么可能？我讲不下去。有被叫前辈的吗？有哎，就是感觉很像我们一开始就是。小心翼翼的这样，艺林的话来说，你们三期都太成熟，那是心智，跟
外在表现出来的特征还是不一样。就是我们四个在，话怎么讲？就是我们四个，如果是不可能不认识我们，然后只看我们的 IG 啊什么什么的话，会觉得说，哎，你看起来是还是就是比较成熟。但是听过讲话，就是真的接触过之后，才会发现，哎，好像不是这么一回事。不要在公司打卡哦，那又是另外一件事情。我不会叫四奇去买饮料，而且搞不好他们应该也会有年纪比我大的。那这种时候，我就觉得叫我前辈也会怪怪的。但你还是前辈，确实。但是我要当厉害的前辈。现在讲这个，都还太久了。为什么要叫他们去买饮料？说到饮料啊，我最近一直在思考，就是我很想喝手摇饮料的时候该怎么办。然后我就想到了一个非常棒的方法，就是呢，只要我想喝饮料的时候，我就投那个相对金额的钱到存钱桶里，然后我去喝相同容量的水。你看是不是一举两得？我觉得我超棒的，我突然想到这个点子。请别人一起喝，没有，要也是别人请我这样。饮料随机吧，对啊，我觉得很棒哎。但第三天要失败不会好吗？这样我可以存到钱，然后我又可以喝水，你看多棒！而且现在一杯水要饮料也至少60-70-70-80吧，这样存钱很快。结果过了一个礼拜，存快10000，这么夸张？这个前几天有用而已，搞不好我对这个特别有毅力，特别执着吗？没有钱可以存，那这是更悲伤的事。想喝饮料时，可以从存钱桶拿去买。欢迎啊，你找得到的话。不可能，哎呦，怎么可以？我已经成功一次了，你知道吗？因为我妈说，哎，今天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有在特价，要不要去买？然后我就跟她讲了我的计划，然后我就说，所以我不要买。然后她就说，好，这样很好。然后就她就说，她就跟我家其他人就说，那我们等一下要喝什么什么什么。然后就没关系，我可以忍住的。把钱都给妈妈，只会变成补习费。钱是存在妈妈那边，没有，迟早会忍不下去。不行耶，我觉得我一定要忍下去。而且你们知道那天生日会啊，我发现阿丽前辈的皮肤超好，然后我就问他说，为什么你的皮肤可以那么好？他说就是他好像就是很爱喝水，然后也很会就是会去跑步啊什么的。对，所以我就他说他很注重自己的皮肤保养，然后也很少看他吃就是比较不健康的东西吧，然后他的皮肤就超好，超羡慕的。所以我就想说，我也要试着要多喝水。阿丽一直放水给燕子。对啊，我最气的是，我已经站在那么前面了，我还达不到那个飞镖，我是怎样？达不到那个靶欸，就这么近欸。
阿丽爱喝水就想起林一不爱喝，林一不爱喝，但是他皮肤也超好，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那是，我以为你故意的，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发誓。阿娇，我辛苦，我没有放水，我是真的没有放水。我玩游戏很少放水的好吗？我是认真的，都没有放水过。早餐哦，你们知道有餐柜吗？那么近都没办法设置。哦，天哪！哎，帮我拿一只叉子好不好？它掉了。对，哎，有人知道，好吃啊！它掉。谢谢，因为太早起了，还没有吃早餐，都是吃播，对啊，这是早餐。今天怎么会想要那么早开播？就是我觉得连假的第一天嘛，希望大家不要睡太晚啊，早点起来，不然你们的作息会一直恶性循环下去。你看我很棒吧？自己说，这么早播你几点起来？欸，其实我九点才起来，而且是被我妈叫起来。她说现在九点了，有没有睡到十二点？不行啦，睡到十二点真的是太……你起来了，你起来之后你就剩半天了，欸，这样，我觉得每次早起的时候啊，就会觉得今天过得好漫长。然后感觉可以做很多事情，然后就会很开心。但是如果不小心就真的这样一直睡下去的话，你就只剩半天，然后你就会觉得很落寞，就是好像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做，做不了太多事情。有人也是这种感觉吗？有很多事情做的时候就很开心啊。就是觉得哦天哪，我今天做了好多事情，然后就很开心。虽然说睡觉也不错，而且我平日都蛮厌世的，就很想一直睡下去。下次要不要七八点播？不行啊，那我也起不来啊，那我也起不来。要不要一路考虑？要不要考虑一路开到晚上？当然是不可能的啦！早上六点直播，你是要我素颜见人了？虽然说我好像平日太早起来，觉得时间太长。如果你觉得你的时间太长的话，你有两个选择：第一个是直接继续睡下去；第二个是你可以把时间分给我。我觉得我的时间真的是不够用啊，素颜也还不错，谢谢你，都给我，可以啊，真的吗？我的意思是，就是分给我，就是你觉得你太多了几小时，然后你就把那几小时给我。因为我觉得我非常缺时间，时间都拿去。妙丽的魔法道具，要帮我开直播吗？这倒是，我时间真的不够用。如果说有人可以把时间分给我，那我就可以开久一点直播啊，对吧？
等我一下，我要去洗个手。就跟身高一样，没有办法分，把时间分给你用，但我把时间都给你的哦，没事的，没关系，谢谢你。就跟身高一样分不了啊，问学习跟写作业，不了不了不了，这我自己来就好。但是你们可以把时间分给我，让我直播。好像没时间看你直播，好吧。你要不要考虑敲碗盖壳去 cover 拍贴妆？还是看个人意愿啦。但是如果真的看到的话，我觉得应该会蛮开心的。没关系，看大家意愿。把新增给你倒是可以，谢谢。等我一下。你觉得拍贴好玩吗？我觉得。其实我之前看拍贴的时候没有太多感觉，而且拍贴一组都要一两百块，就是真的蛮贵的。然后，但是我觉得是要看跟谁一起去，就是你自己去就没意思啊，就不好玩。但是如果你是跟那种好朋友一起去的话，就会变得比较有意义，就是玩得比较开心一点。才两百块。哦哟，我就说我的钱都通通都被拿去交补习费了没？需要朋友，那就是像跟三七一起去就玩得蛮开心，而且我很认同某某前辈说的一句话，就是跟 TP 的成员出去，你才可以尽情的拍照，就是他会帮你看说啊，这样拍好看，这样拍好看，但是。跟一般朋友出去的话，我不会这么的开放，可能就拍一张照片，然后就哦，好，谢谢，蛮好看的，然后就是可能只是客套话之类，就是也不好意思请他帮我拍太多，跟同学拍都是奇怪的照片。对啊，我同学还拍我上课不小心睡着，哎，整个很问号。要拍怎么不拍好看一点？真是。祖祖为了帮阿姨晨晨拍照，都躺在楼梯上，真的假的？表面话，因为不好意思麻烦他太久啊，就是也怕他不耐烦什么的。拍太丑也不敢要求重拍，对。假装睡着，然后摆好看那样做。天哪！可是装到最后，等到同学发现，搞不好是已经真的睡着了，然后那个姿势就会很丑。哎，这招不错哎，其实装睡那种照片很真实。对啊，而且我通常都是。一手拿笔，然后一手就一手撑头，然后就这样睡着。然后通常那时候我的课本上就是会有乱撇的痕迹，就老师说要写笔记啊，然后我就边听边写，然后很想睡觉，然后那个字吼就会很可怕。这样也能睡？是不是太累？不是，就是因为你上课的时候
我没有办法无后顾之忧的完全趴下去然后就睡死了，但是就是还是会想要听一点上课内容，所以可能就闭着眼睛然后听得到声音，但是有时候就是会忘记，中文教的分数比较高，那这样就太好了吧，如果可以听一点啊。对啊，就是我好像有在听，我还听得到，对，我只是眼睛闭着，但是你醒来之后你就会发现不对你好像什么都没有听到。竟然还是一门专业，有吗？平板上课吗？如果自己带的话可以啊，那这样的话手机开着录音就好了吧。我觉得我听到但其实没听到，对，我觉得我听到，然后就是在半梦半醒之间我觉得我听到，然后笔记好像也有写到字，然后等你清醒之后你会发现不，你什么都没听到，然后那个字你看不懂，就是这样，我每次都这样，然后醒来之后就傻眼说天哪，我刚刚到底在写什么，完全看不懂。录音会随着你笔记内容，真的假的？可是我觉得我在那当下写的字搞不好也大学都知道睡多少堂课，大学啊，哦对，我要跟你们说，就是我七月开始，我每个礼拜就会变成说，就是直播一个小时这样。对，先跟你们说一下，差不多时间吧，应该因为暑假就是蛮关键的、啊、暑假超忙，忙到爆炸，真的超级忙。对，就是跟大家讲一下这样。另外一个小时拿下，你可以分给我啦，分给我。暑假就真的、啊，大家都很，就是我觉得学校的气氛也有稍微好一点，就是很多人都看得出来开始有在读书了。分你三个小时可以都不会，如果你分给我三个小时，我可以再。OK， 可能再加1.5个小时，一个小时来看你直播，另外23小时分给你，也太多了吧？这样你就什么事情都不能做了，真的开始倒数啦、啊，完全没感觉。一个小时讲话，一个小时直播读书。可是我读书的话，我不是在家里读、欸，对、啊，应该不行。反正现在给你们太多时间，好好笑。你在家读不下去，真的，我读不下去，我都去外面读。看是补习班啊，或者咖啡厅，对，天天泡补习班吗？对，没错，真的是天天，会跑图书馆啊，之前比较常，现在主要都是去咖啡厅，对，在家读书就很想摸手机摸电脑，读不下去跟妹妹其实没有太大关系，就是。我觉得还是要划分一下，就是自己读书的空间跟休息的空间。像我在家里，我就觉得
就是会是想放松的地方，就是不想做太多，就是做太多关于课业啊什么的，就觉得已经很累了，然后在家里就只是想瘫在那边。所以说通常都是去图书馆啊或者咖啡厅这样。今天应该开久一点吧，看看啊。坚决不回家处理公司事务。对啊，我每次在家，就是在学校，我觉得很神奇。在学校的时候，你会想着说，我回到家我要做什么什么什么，我要写什么东西，然后完成什么事情。但是如果就是真的回到家之后，你就会觉得，哦天哪，我今天好累哦，背一堆书回来，我好累，让我休息一下。然后就会说肚子有点饿啊，好像肚子有点饿，然后吃一点什么好了，然后就稍微又再滑一下手机，然后就是，哦天哪，我再休息一个小时再读书好了。然后后来就吃饭，然后吃完饭之后就会开始，哦天哪，我觉得我今天好累哦，然后后来就会被赶去，就是怎么还不去洗澡，然后怎么还不去睡觉，都多晚了。然后你就会发现，哎，我怎么一天又过，然后就没有然后，对，没有然后了。真巧妹妹回了你的手机，哎，那她要醒了，哎，她就知道，她不会这样啊。图书馆跟补习班真的很好，对啊，因为就是不晓得哎，是什么样的感觉，就是仪式感吗？还是那边的气氛，就会让你觉得说，我今天既然都来了，我就要好好读书，然后就真的可以坐在那边好好读几个小时这样。只有你考上大学那一刻会有，不一定啊。我家其实我也不是说到非常管课业那种，就是尽自己所能就好，然后考好也是你的事，不没考好也是你的事情，就是。真的考差了其实也不会怎样，那理所当然考好也不会有什么样的，对。旁边的人都在读书，自己不读会很怪，没有，有时候是都没有人，但是你就是会觉得说你到那个地方你就是该读书的地方，对，我是这样。你对自己要求很高，还好吧，应该还好。对，只是对，所以说我们家的话就是考好也不会怎样，考坏也不会怎样，就是反正就是你自己的事情。初一大姐会觉得压力很大吗？还好啊，应该是不会啊，能有什么压力？没考好智商能力过，就是没考好，然后下次要更好这样。考坏不会怎样就很棒，对啊。就是，反正就是尽自己的努力就好，结果再说。是油葱柜，油葱柜吗？还是什么？国中有个同学考高中考坏，被送出国一年，哎呀，是故意的。那他很好哎，还可以被送出国。妹妹在家。
在吃早餐。欸，一开始考零分，然后后面考很高就可以拿进步奖，这是题外话。真的在生日会上说，对啊，而且我是真的那天才发现，原来还有除了某某前辈以外，其他前辈没有追踪我。考大学都是用命来读书，哇，那感觉你考很好。还有多少前面没中？其实我也不清楚。主播早安，请问主播是偶像吗？这个 ID 名称看太多次了，你再不知道就太难过了。在工作看你直播，天哪！当年就躺平了，后悔莫及。就是，反正就剩下200多天嘛，搞不好这200多天取决了你的一生会往什么样的方向发展。虽然现在这么说，但有时候还是会真的会想休息。在苍苍眼里，谁不是天使？说的蛮对的，没有啦。没有考好的，因为成绩不理想。哦，考好有没有奖励机制？前三名，之前有欸，其实前阵子有，就是可能限定金额里面的东西，你想要什么，然后可以买。之前是这样，就是我。刚升高中的时候，我的成绩其实不太好，因为我也不晓得，可能读书的方式还没有调过来，因为国中是不太读书，回家也不太读书，然后放学就是虽然说有认真上课，但是就是回家就是然后对这样的人，甚至也不太写作业，就作业都到学校才写的那种，但是。到就是这样子的程度，在国中还算是中上，但是后来到高中的话，就是变得说有点困难。像我们班那时候有30几个，然后我第一次考出来好像是16还17，然后就觉得说天哪，不太符合自己的期望，所以后来就是变成说。更早开始准备，然后那时候就是跟妈妈讨论好，就是说前几名会有奖励的，那时候是说前十啊，但是后来就也有达成过，高一那时候有，然后后来就虽然有达成，但是也没有奖励的，就是目标设越来越高，然后后来就变得说好像没有奖励。没什么读海中，那是因为我们国中的可能竞争没那么激烈，对，但是当然到高中就不行了。妈妈没有时间，是还好啦。但是就是会有擂牌、校牌那些嘛，然后我现在的数字其实是跟我国中是差不多的数字，就是大概在哪里区间，对，就是变成说好像又有回来，然后就奖励到后面我也没有问欸。会考前在全班在玩，私底下才偷偷读书。哇塞，这个真的超狠的，就是我们学校好像也有那种人，就是我不晓得我们学校有没有，反正就
一定有这种人，就是平常在大家面前都就是没有读书的样子，但是回到家里都自己偷偷读。但是首先我做不到这件事情，因为我放学之后我就觉得就会在教室至少坐大概一个小时读书，然后再看如果之后没有什么事情的话，可能就是咖啡厅啊，或者是去补习班这样。看起来不怎么用功，但考试都很高分，那还有点难过。自己就是旁边的人，搞不好有些人很努力，然后你就会觉得天哪，那我到底在做什么？学测前一个月才开始读书，结果学测没上，那他就得要考分科指考了吧？上了论文到底还比别人高分？你确定你没有偷偷读书吗？谢谢博成送的蜜桃，有惊喜。这种人更讨厌，真的会就是打击到那种认真的人的信心。没有分科，但是有指考啊，应该吧？努力读的一样没救。哎，这倒是真的哎。我真的是非常深刻的体会到，因为我觉得我的国文其实算还不错，就是我通常都是等到段考前一天，可能看个字音字形啊，然后课文语义什么的，就这样我就可以考的还不错，就是其他时间我就可以拿来读那些我比较需要加强的科目。但是英文我们学校它是每天有几乎每天啦，就每天都有考试，然后我也是花了一些我觉得比国文多出很多时间在背单字看文法什么的，但是呢我的英文能在及格边缘就不错了，你知道吗？对啊，每天就是小考一下啊，就是有时候可能考单字，有时候考句型，考课本课文什么的。英国才待两个礼拜，根本就学不到什么，而且学到的也都是那种可能比较日常口语会讲的。这种像课本的话都是比较文章性的文学嘛，也没有，就是比较文章的那种，很少有对话。可以听你说一下 Daisy 吗？什么意思？这样就算有奖吗？谢谢杰送的告白气球。跟外国人沟通能了解意思就够。对啊，真的。但是就是有时候你会想不到那个词它的英文是什么，然后就在那边卡半天。没有口音，是这样吗？去英国没买报纸看吗？没有看到有卖报纸、欸。对啊，手机有翻译软体。我上那个线上的英文课啊，就是那些老师其实都蛮有耐心的吧。就是对，然后就是你会想要跟他讲一个词，然后你不知道要说什么。当然你可以用手机软体，但是我通常都会卡半天，然后才说我用打字的好了这样。读学测英文日常应该用不到，确实。但是看那种新闻啊什么的，就是感觉蛮相似的。就是文章的话还是得要看懂文章啊。
无缘无故要去学习课文太难了，真的欸。而且他找的有些议题就是比较可能我没那么有兴趣的，就会变成说你好像都学过了，老师全部文法都讲过了，但是你完全不知道那一课在说什么，因为就是你可能只执着于文法、啊、那些的，但是你其实根本就没有办法体会到，没有办法领悟到就是那段课文想要表达的什么。慢慢累积，真的也只能这样了。我之前看过一个影片，就是说如果你想要学好英文啊，但是你又没有资源或者什么的话，你就可以去看新闻，就是新闻是最好的方式，就是练习你的英文。然后我就想说要尝试看看，到今天为止尝试了大概一两次而已，很吃单字量，真的。但我是我真的觉得我是那种背东西都背不起来的人，因为像不管是哪一科哦，就是只要是我错的题目，我就问老师，老师就说哦这个就是要背，然后我就哈哦好吧，就是完全背不起来，有读哦，但是就是都背不起来，然后错的大部分都是那种要背的。观念的话倒是还好，但是就是那种可能比较细节要背的东西我就背不起来，更别说是英文单字，超级难背。但你的名字倒是深深刻在我心底，刻在你心底的名字。买一本笔记本抄下来每天看，嗯，好像也只能这样。大学都是看国际新闻写时事评论，平时作业都蛮开心的，就是做自己喜欢的事情，跟这一个科目有关，然后又是自己喜欢的方式的话，就比较有动力去读书。还有200天可以怎么做？片语跟介系词之类，对，那个也蛮重要的，但是我觉得前提是你的单字量要先够，还有要把那些动词然后名词啊形容词那些都搞清楚。把英语字典所有单词记起来，那也是很厉害。无论如何数学就是一直算啊。然后我们数学老师他更是直接说，就是你到最后你基本上都是在背公式，然后凭着你之前背公式之后就一直练习一直练习一直练习，然后就靠你的可能手感吗还是什么去写，这样是还有200天那排还是只剩200天那排？我觉得是只剩200天那一排。而且现在很多老师就会开始就是一直提到学测啊什么什么的，你们要好好把握暑假啊什么的，然后我就会可能有点被洗脑，就是说哦对暑假很重要，然后也就是有一种还要准备好的要好好准备的心态。当然不是不到处怕，因为就是还是要有一点警戒心吗，那个叫什么500+20=30也算是总公式嘛。你们要嘛也就是挑难一点的，然后就是等到人家好不容易算出来，看不太出来，然后看不出来是那个数字，然后好不容易算出来之后呢，他发现，然后就会很惊讶，然后就喊出那个数字，这样才有用，对吧？还是说只是因为我比较不配合？例如什么乘啊加减乘除啊全部都用上，就是看不出来那是那个数字，对吧？
啊，是我太不配合了，原来这样。暑假玩第一个模拟考就知道谁暑假有读，谁暑假没读。嗯，对。虽然说不用看考试成绩出来，大概也会预料得到，就是毕竟同班一年的。什么数字？140×4，140×4是。为什么是140×4？那不是，那不是560吗？220×284，什么意思？那是什么意义？长方形面积怎么算？你需要一些浪漫，什么意思？是560不是？我就是不说。需要在平淡中制造一些些浪漫。不要。第一次生会好玩啊，我觉得蛮好玩的啊，而且就是可以穿不同，像我觉得就是生日会啊，然后生写真啊，那些就是你可以穿到就是平常你可能不会穿到，没有办法穿到的衣服，就是你平常如果穿出去就会觉得很奇异一点，比较不搭嘎的那种感觉，就是可能旁边的人经过路过都会稍微看你一下这样。但是在生写啊生日会这种，就是可以穿这些平常比较少穿有机会穿到的服装，就觉得还不错。那丢弃你的羞耻心，不是，这个就是我不说。相亲树，什么数字？220×284全部正因数字和与另外一方相与另一方相等。啊，这。太奇怪了吧。喜欢别人看一下，没有啊，没有。名字前面看剧，说出喜欢的人的名字两个，什么意思？两个字，结果他说你和我一样，什么意思？太复杂，建议跳过。加起来就是你，把你的正因数加起来就是我。哦，天哪，这个说法是第一次看到。因为我除了你还是因为大家玩数字吗？太直白，很简单，复杂你又怎么样？对啊，就太难了，太难了。
他们就真的太矛盾了。这直播间有吗？真的吗？还好吧，应该有更那个更油的吧。女儿差点被人说出喜欢的名字，家里都还太喜欢女儿喜欢的太。那那个女儿的心情应该蛮紧张的，怕被猜对。是我就直接说这样，没有，还好啦。今天要准备唱歌吗？我们还放11月的脚垫。你脸好圆哦。应该脸才圆。你早餐没吃完。对。我还没吃早餐。哦。好。谢谢朱迪安送的啾啾你。你会跳脚垫吗？不会。我不会跳脚垫。啊？为什么你要拿这么多笔？因为我之前画画用了。为什么？小。在我那边。不应该说别人演员啊，他就真的比我演脸还卷妹，不然呢？真的，你的脸也是圆的。你的脸是圆的。你的脸。你的脸。你的脸。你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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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叫你的。为什么换了口气？会不知道。嗯。其实妹妹可能跟你很像。对啊，就是看小时候的照片是真的蛮像的。早上妹妹的词，妹妹的声音好有磁性。鸭子，你才鸭。呱。这什么？这是呱。啊？积木。好丑、哦。你才丑。你比他还要丑。呱不是青蛙吗？青蛙怎么叫啊？青蛙怎么叫？我不知道。啊，姐姐怎么叫？姐姐怎么叫？对啊。不知道。不知道。说人话。说人话。为什么地板上会有羽毛？我怎么知道？我不知道。对，说说人话。唐老鸭在旁边吗？你就是唐老鸭。你才是，不是我说的。鸭子。鸭子。你才是鸭子。姐姐是大吼大叫，我没有。哦、我有大吼大叫吗？有。很少吧。很多。最好是。就是最好。就是最好。你在说什么？我装都装不回去。姐姐是天机。装不装？你太逊了吧！我害怕把其他的也弄掉。连这个也装不好。那不是一样？我装了。去吃早餐吧，你慢走步。其实是天机，积木啊！姐姐在直播口才是没有回不要，为什么喊天机？天机真的很好笑哎、欸！听到妹妹心声了，她对啊，她可能吃太多了，对不对？对不对？
我没有很凶，还好吧。机长要喊，喊天气真的很莫名其妙哎、欸。天哪，一个小时了。刚才说那段要录起来，编剧可是你，怎么可能？时间过得可真快，就变成韩燕子了，就是忘记比较好吧，对吧？天机，你那个有在跑吗？不是才刚开始吃早餐，对啊，我不是才刚开始吃早餐，已经吃一个小时了。想家就，那差不多。嗯？你早上吃什么？吃煎包？不是。就餐柜。是什么东东？你就是看啊。端午节快乐！我们连假也要出去玩吗？不是九层柜啊，是油层柜。下次的文案长头诗，不要考验我的国文能力，应该说写作能力。还找朋友吃饭。我很少跟朋友出去吃饭，而且我发现，就是我很少会跟朋友一起出去。然后我想了一下，我大概知道为什么，就是小时候那种要出去，可能跟同学要去看电影啊，或者就是去哪里玩哪里玩什么的时候，然后就是跟妈妈报备，然后她就说不行。然后就算到国中，然后也是说不行。然后到，但是我弟他到现在都可以说哦，我得等他去谁谁谁家，然后就可以出去了这样。然后我就觉得说，是男生啊，他在哪里？你是女生啊。然后嘞？妈妈怕你有危险啊。哪里有危险？不是啊，就是。家里没有管比较严，对，就是到后来变成说，我觉得第一个都是那种被管最严的那种，就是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要几点睡觉什么的。结果到后面全部都没有这些事情。哪有？哪有？妹妹为什么这么成熟发言？没有啊，她就是跟一个比她大九岁一个大七岁的人生活在一起，还能怎样？还翻我白眼。哥哥一直去他家吗？哥哥一直去他家，有啊。你可以去你同学家。就很少啊，有但就很少，就是变成说，应该是不会有这种习惯。天哪！可是突然讲那种习惯吗？啊？哥哥有那种习惯吗？他说，那一个家是他第四个家。他说第一个家是这里，第二个家是老大照书养，其他随便养，对，随便养，然后还第三个长得比我高。阿姨家，第四个家就是他家。我跟我妹在同年纪的时候，因为我家有那个记录身高，然后。我跟我妹在同年纪的时候，她已经比我高了。明明你都吃那么多，然后胖的跟什么一样，对吧？比你高，脸超圆的。比你高，脸超圆。人家觉得你看，你看，你看，在家也啊，对啊，我弟已经比我高了。尖的，圆的，尖的，圆的，尖的啊。
那你的脸是平的？平的。平的。脸是平的，什么意思？我昨天看罗雪姐的照片，她笑起来脸是方的。等一下，你走开。圆脸才是真理，一点都不是。你干嘛一直调椅子啊？因为我刚刚不小心调下去。调下去要怎么办？啊，就下去了。你看。哎呦。不用再调了。好了，这样。再调你。气管，因为我气管炎什么啊？发炎直接出包没有？我的气质还是存在的。谢谢小奈跟三毛送的红玫瑰，妹妹大大战力十足，但是真的是优点。有提到气质的问题吗？当然是还是有气质的。气质都怎样？明明就有。站着放去人家，还是有气质的，应该啦。气质的笑容，这种不是说有就有的人。哎呦，我没有威胁你们好吗？你有看过这个吗？怎样？好、哦。你有看过吗？没有。一定是有的啦，那方这个你有看过这个吗？好小，金戴玉，好哦，好哦。不是说有就有，我是说气质的笑，不是说有就有。我现在放那个 reset 的歌。拍照。偷的天空不见。我只会记得我一直忘我会记得我一直记不起来那个中间的那一段，但是我现在记起来了。那时候我就觉得天哪，我怎么会跟果果前面站在一起，完全显得我超级矮。忘记转身，我是在等拍子，但不小心等太过了，好吗？我的小樱花坡啊！你家这是哪里？的街巷，你看，突然之间的一个擦身，似乎不小心对上。熊妹回来，我很好奇 TP 里面谁最高哎、欸。的离开了窗户旁，告别陪我单恋的肩膀，却冷得无法来。穿特殊服条是什么？不做不要不要不轻看。确定一定不是你。
好，这不用你说，真的，不用提醒我。伊真吗？我真的没有看过他、欸。哦，御医真的看起来很高哎、欸。哎、欸，这个有对白哎、欸，有口白。练习累了，一定要亲手交给你。那一刻，我始终牢牢捧着，还没有成熟，还太过脆弱，青涩的柠檬。哎，你看，我有记得，去年一月就去留学，所以没有遇到他。哦，梦回等孩子口白，哦哟，真的是黑历史哎。但我相信不会比制服的诱惑还黑啦。你坐下数不清了啦。怎样？我们没有联络簿。我没有功课。太狠了！我这两天都没有功课。你敢拉彤姐下水？对啊，没办法，谁叫她是彤姐。礼拜二跟礼拜三都没有上课，因为断考，因为期末考考好啊，期末考考完了，所以没有功课。没有功课，这么好，还没考完呢。哈哈哈哈哈哈！学期成绩有出来，我知道你考几名，不用跟我说。我没有要跟你说。好，那你就走开。AKB48 妹妹第一名吗？对啊，还真的嘞。表妹在的燕子，为什么？噔噔噔，还不让人家说，对啊。你早餐还没吃完。你以前知道 AKB48 吗？就是甄选一期甄选的时候就知道了。人家明明很棒，我就不让他说，我不让他说啊。哦对，你们看。这样有对到焦吗？好像没有。你那个模糊了啦，因为太亮了。对啊，拍不到细节。这应该要暗一点，因为它照得太亮了。是这样吗？不是。这样会有吗？这样也没有比较清楚啊！你骗我。一点点。最好是啦。有啊。给我。现在看到黑天都会怕。给我。只是真的很糊哎。嗯。是说小雨，没关系。给我。发现洞。但是这太长了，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它是这样两个一排，然后照片电子档是这样。给我看。可以发。气质模糊的声音，这样怎么卖？卖不出去。对啊，我不知道哎，对不到焦。这样会有吗？对啊，超级糊的，我知道啊，我看得到啊，这很糊，哪里可以抽奖？应该不能抽奖吧？今天是二一二，
谢谢你。看到两个天使。妹妹，还太久了。啊、哦，她最近去学跳舞哎，感觉很好笑。下次会参加甄选吗？太久了吧，真的太久了。点点 CP。那天去选制服选多久？我好像是选最久的，因为我一直在想我韩系还是日系，哪里抽抽不到。谁去跳舞？虎妹啊，去学跳舞，很好笑。直接把你们天文，感觉很有趣。今天本来就这么早啊，9:30。哦，没有在看。他上威胁姐姐的道路了吗？没有啊，他哪里威胁我了？谢谢多绿送的告白气球。他为了八旗做准备吗？没有啊。只是因为他跳舞实在是太弱了，干嘛？可是你我在，你会笑吗？对啊，很好笑啊。那就是你跳的时候我要笑你。你要笑我？你看不到我跳啊。没有啊，你以前都在房间跳。现在没有啊。哪有？哪有？你整天在躺在电视前面跳。那是之前的。没有啊，现在也有。没有啊。有。他可能觉得平常都晚上开。对啊，我刚刚说过，是我的目的就是让大家连假第一天可以有正常的作息，不要睡到中午。怎么可以笑妹妹？怎么可以？怎么不可以？你也会笑我啊？奇怪。哪有？有。那你不要笑我，就不会笑你了。那就彼此彼此啊！我继续笑你，继续笑我。你干嘛？要打是？想被打？想被？你看，明明就是他想打我，我根本就不会打他，好吗？对呀、啊，你会捏我，还会转圈圈。什么？对，还用指甲转圈圈。最好是啊，你先的，那是你先的。没有。你先弄我的。我要捏你，因为捏你很痛。连开四天。不可以啊！圈圈，我再帮你转圈圈。你家是哪里来的？都早早开。你家是哪里来的？确实是有点累，我知道。哪里？不想理你。嗯。这么强。就是有点强，主播怎么感觉像国中生？我也才高中，我觉得我混在国中生里面应该还是没问题的。应该被转是怎样？没有问题啊，真的没有问题耶。混在国小生里面可能的，我也觉得，但是说话可能就不像。刚刚翻白眼，我刚刚翻白眼了吗？我自己没有意识到。比较早熟的郭晓生，学校我怕复习讲义啊。但是有些还没有开始写，应该几乎都还没有。
你们比较喜欢雨赛还是手牵手啊？哇塞，这是什么？手机有学测倒数，目前还是段考倒数。就是有一个，你们知道 YPT 吧？就是它是读书的一个程式。给我看干嘛？学一家前这样偷袭的，什么意思？就服装而言，算手牵手，为什么？因为你就是喜欢，比较喜欢 YPC， 对啊，什么？叫偷袭十分钟。他知道我名字叫什么，还偷偷答应过，这球赛不能够没你的加油。他说完转身就走。这首歌名是什么？哎，大家请自己去 Google 啊。每天开十分钟，可以这样的吗？真的假的？哦，所以是因为他出国，所以没有办法完整开播完，是这样吗？哎，我刚刚是不是很讲了吗？开始我们没。哥，在我的城市也不会这样搞。他可以，你大概不行，什么意思？每天炫耀，什么意思？世界中你有谁的玩偶，看见了爱不了疼痛，而且你不琢磨谁也留不幸福，直到你不放手。你好了那么长，没空却没骗我，究竟该不该担忧？炫耀跟国外哦，通常如果我在那时候在英国直播，搞不好我也可以这样。对啊，都要跟姐姐讲。没跟到的不会干，有跟到的。什么意思？密码没跟到的不会断，有跟到的，什么东西会往上加？根本四八 G 饭圈顶点，它是最成功，最新最成功。但是是，没跟到会哭。哦，名字后面有勾勾，就是连续跟几场，有吗？哦，哦，哎，仔细一看还真的哎，哎，我现在才发现。还有不一样的勾勾，真的哎！跟播一百场，我还没有开，我还没有开到一百场，这样勾会很麻烦。噔噔噔噔，按下去就看得到，太帅了吧！哎，真的有哎，好酷哦！现在十三场，真的哎，我就是有没跟到你的直播，只有一个。哇！现在最多就十三，应该是没错。
跟到你后面时长，前面都没有吗？把害怕一直去回想，呼吸从肚子一下，给气球吃光，眼看啦，眼看啦，慢慢慢慢的拉长，层次破塌，享受着。勾勾他浮云 ，Gek 没有跟到 ，Gek 跟了金场 ，Gek 跟了八场。如果有一次没跟到，他就会归零。真的，我现在才发现哎、欸，顺其自然是这样吗？居然飞镖，算少说少错共鸣之。哎呦，连续跟播三场，下一场没跟到就要全部重算。天哪，这个机制是怎么回事？但是这个有什么意义吗？也有补过后的方法。这是什么？它是这样吗？它是这样吗？这是什么？骆驼啊？那不然是什么？你看到什么？长颈鹿？机枪？机枪啊？机枪？你跟我说这圈，哎哈哈，我拿这方向，给我，哪里是头啊？给我，哈哈，这里是头啊，这是头，然后这个可以，这个是暗的，这是暗的，我看不出，哈哈哈，很像。可能我缺乏，因为我真的我想不到，我以为是什么动物之类的。动物，好，那前面打在后面可以连射30分，我不知道啊。我这里玩那种什么之前的PUBG 什么的，我枪都乱捡，缺乏想象力，真的缺乏想象力。而且我不知道他会做这种东西。不擅长脑筋急转弯，我觉得我反应满满的。没想象力，只能拿浪漫来补了吧？也没浪漫，对啊，我是挺不浪漫的，抱歉喽。你反应该快的时候还是很快，确实。是不要而已吧？不告诉你们。理性的三类组，三类组真的会变理性吗？我有吗？我觉得还好吧。哎，来了，制服的抵抗。很多反应都是标准的三类，什么意思？
制服的诱惑。等等我，我家童姐写出来，他一定要翻我白眼。少数吗？还好吧。他的白眼没有你厉害。三琴很爱分白眼，还好吧。小雨就不会啊。快没了。搞不好四期，好像听说四期有跟我同年同差不多年纪的。四期应该也没几个，应该说我没有看过整体，就是只有看过就是不同时段来的，所以我也不确定到底会有几个。四期有高中生，应该是有，而且应该是少童有认识的，只是年纪的话我不晓得。没有四期，你们其实也不用猜测，因为我也不知道到底有多少人。应该说我目前就是因为我不同时间进公司的，所以我有时候会看到，然后我目前是遇过两个。他们没有叫燕子前辈，没有啊，就是有看到一眼，然后就是看起来很紧张的那种样子，然后说前辈好这样。难道能威胁你颜值担当的存在吗？我是说我要立志成为三期的颜值担当，所以我不担心。四期也会有四期的颜值担当啊，对吧？而且我只是说我立志要成为，应该还没有成为。我大地主的缺人，应该是怎么讲？像我身边也会有几个，就是对 TP 有兴趣的，也会想要加入。然后有一个好像有去报名，但后来可能没有结果。看，可以努力成为全团颜值担当。我。颜值这种事情还是太难了，多少都有憧憬。对啊，这句话蛮搞笑的。其实我是搞笑担当，直接当年下组颜值担当。你就是太没自信，还好吧？该抓朋友目标武器，可以啊。就是还是会有人有兴趣，然后通常目前问我的都是年纪比我小的。谁晓得啊？你知道你之前做的骆驼长什么样子吗？你两个积木这样叠在一起，你跟我说它是骆驼。嗯，他那时候不要说我没有想象力好不好？而是。他之前把这两，就是他拿那种长的那种两个的那种积木这样叠在一起，然后问他这是什么，他说这是骆驼。所以说不是我没有想象力，而是他做的东西可能会出乎你的意料，你知道吗？心真的能发展出来。哎，真的，这样是骆驼哎！你有没有那个积木，妹妹？你有没有那个积木？就是你之前的那个，两边可以扣起来的那个，就是很多，然后
两个可以这样扣起来变成一片的那种。你还记得你以前用什么做骆驼吗？你在这是什么动物？长颈鹿。对。对嘛，这就好猜多啊！你给我，你给我，这个就好猜多了没？这才是四条腿跟代沟，这不是代沟哦。他那时候做的骆驼，我真的是傻眼，而且他还做了五个。他说这个是爸爸，这个是妈妈。啊。有。有啊。有。有啊。有。没有吧。你那时候，我真是无语了。没有吧。天虹宫，竹节虫，这猫。你看它还可以站。哎，有人说这是猫哎，还有人说这是马。马。啊。这个脖子很长啊。谁记忆力有问题？我还有拍照。让你先找啊！明明要吃手机找，不要。那么太久了，找不到。为什么？真的看过骆驼吗？不是啊，就很莫名其妙。为了看直播，我早起了。现在已经11点了，已经不早了哦。他自己在做，他是在做自己是羊，还是那骆驼？其实你做，只是你推给别人，不是我做的，我做不会做那么简陋好吗？他把两个，你还记不记得那个积木？你去把那种积木找来，哪种？就是那个、啊，有两个一起的，他有一个一起的，你有没有印象？11点了，该睡了。原来我是怎样的燕子？妹妹还做过什么动物？我也不晓得。等你下播就可以去睡觉。哈，不行啊，这样我用力就白费了。对，你把两个，你猜，你去拿两个。两个。就是长的。哦，给我。之前就是这样啊。来，打不开。这是骆驼。嗯。你看。那你整不下播，不行啊。你看我做的人。这是骆驼。嗯。你做的，你之前自己做的，真的啦。嗯，你看。很好笑。那个，这比较好笑。我做三个人。我看到。人。好，这是他现在做的。人。这是他以前做的。肯定是骆驼。很像吗？你给我。这是骆驼。你给我。因为他自己背的凸起来了。对啊，可是很好笑啊。好笑吗？这是皮卡丘，这不是皮卡丘，这是他做的。人。这是人。我还要做两个人。现在做姐姐一模一样，他不是做我啦。这不是我。做你也可以。我不要。不要。这是谁？没有，他就只是玩啊，那不是我啦。就是。哈？标准太低，什么意思？什么呀？就，而且他做了五个，我要做五个，一个，比较像，没有，品涵前辈还是。是做不出来的，两个，身高很像燕，怎么可能？好，为什么他是蓝色头发？怎样不行啊？三个不够吗？
色跟蓝色的差什么？差很多啊。还有。有。甜甜。三个。一二三四五，再做一个好的。干嘛做这个？这个是粉丝。那是你做的，不是我做的。再见。为什么是黑的？那换一个颜色。其实我是乱拿的。没有，没有，没有，这因为这颜色就很还好，这颜色我都还好，所以我就随便拿，很好笑。好了，你说你的粉丝是寂寞，有没有礼貌？不是这样，是你自己说的。那你把我们做成骆驼，有没有礼貌？不是这样好吗？不要乱解读。没有，这是骆驼。新端吗？应该可以。如果我没忘记歌词，也是骆驼。那你把它换，换成骆驼。叫骆驼吗？现在不能说明骆驼不像，为什么不行？没有，我只是，因为它的颜色就这样而已啊。你看你手上面的骆驼，很多颜色。对啊，骆坑驼跟陀螺不一样啊，他知道啦。你的，最喜欢哪位成员？我不晓得。骆驼给我。好了，这是进化版的骆驼。好，这个好多了，好凸起来了。对，也比那个好多了。要来一个对照图 ，before after。他是马，他是骆驼。哈哈哈哈凸起来，这样好笑啊。竹节虫，有时候是竹节虫。竹节虫是什么？你不知道竹节虫是什么？竹节虫是什么？看一下吧。他的寂寞不行，为什么不行？还好吧。不知道，我们家奇奇怪怪积木很多。积木很多。马桶。这不错。哎，有人说这是公园里面摇摇马，其实有点像。摇摇马，对啊，给我，你要去抽吗？哦，新装的沙发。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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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夜色低吹疲惫的侧脸。情侣扶过胸前，哦，从那飘来沉甸甸的云，悲伤的有点灰，什么事情不太对？黑之间有几滴血圈，讨不讨厌真爱？消散在身边，哦，索性两个人肩并肩漫步长长的街，纵然湿透也无所谓，反正总能想办法解决。啊一瞬间，
措手不及，偶尔的失意，日子比起不会永远放弃，让我陪着你直到黎明，睡不着的夜格外清晰，不需要目的，不必找话题，像这样一起默默待着就可以，静静的靠在心底的沙发椅。噔噔噔噔噔，给拒绝痛得多狼狈，下次用的是谢谢，不是你认真听我抱怨，擦掉止不住的泪，终于释怀一些。浪费了谢谢，从你的手不一定看得见，独自的面对，道路请将我今天一如往昔，耍赖不讲理，聊聊闲言闲语，让我陪着你直立不起，泄了气的夜寂寞如情，不是胡乱提安慰不如一起默默待着就可以，静静的靠在你心底的沙发椅。骆驼又退化了，哦，那是摇摇马。摇摇马。哦。我愿等等等等等等。我有跳过新的沙发。让我陪着你直到黎明，手的夜格外清晰，不是目的，不必找话题，像这样一起默默待着就可以，静静的靠在心底的沙发椅。噔噔噔噔噔。我以为这是骆驼退化版。摇摇马，我们要圆的。要圆的。对，要方的。这个是可以用人的吧？这感觉接在这里应该可以。我看。还是不行。这是鸭子。有人说这鸭子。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好吧。那是退化版的骆驼。那你猜这是什么？你猜这是什么？跷跷板。对。话题又回来骆驼，有点好笑。骆驼。跷跷板。听完整套 reset 是这样吗？感觉有点不够，可以把它听完。悄悄吧，应该可以。不一定要给你看。如果失眠，我说我昨天睡不着夜，格外清醒。我吃完早餐了，对。开三小时吗？真的假的？你看，你看，你看。不会啊，这不会到三小时。这就像是一只兔子猪。好，哎，这不错。好，它是可以转的。拿一个比较细一点棍子，这样就可以转，好可怕哦！转什么？就是你有没有看过游乐设施是这样，可以这样360度这样转？天旋地转。天旋地转。以前去那个高雄那个游乐园。哦，哎、欸，真的哎、欸。天旋地转。跷跷板没有啊？如果这样子，然后它就可以这样转。
跷跷板吗？跷跷板是跷跷板，对啊，这样是跷跷板，没错。就是这样啊。对啊。下次继续玩。有人不敢玩吗？我把它拖上去。什么鞍马？不是哎、欸，它是跷跷板。最喜欢这种设施，真的吗？木屐不一样吧？差太多了吧？你要做什么？你要做什么？可以让脑袋清醒一点。你要做什么？啊？还要做什么？不知道，看你啊。嗯。通常有高度。愤怒鸟会有测试，搞不好，哎，有点像。八小时挑战，不可能啦！这里没有人跟我一样，有人怕高吗？哎，真的，去玩那种刺激的设施，当然就是要睁着眼睛啊。你们都不会吗？绝对不可能的啦！好哦，看过六小时，太疯狂了。以前甄选有六小时的，他后来有上吗？上摩天轮都要想一想。一直有人说最可怕的设施是旋转咖啡杯，为什么？最怕的就摩天轮，为什么？怕高，哎、欸，真的很过分哎、欸，为什么要这样子？结果他身高超过规定，那就是真的不能玩了。转成 TP 没血哦，咖啡杯很可怕。跟我玩过咖啡杯，这个转太大力吗？大怒神当然玩过啊，大怒神也超好玩，好不好？好，正让你晕。我那个是要转很大力，因为那个转的话，那有点难转。觉得做那些事其实不会这么晕。哇，那太晕了怎么办？咖啡杯，我不觉得咖啡杯很可怕，但是有人觉得咖啡杯是最可怕的。笑分有啊，只要是刺激的设施，我除了九族文化我没有去过以外，其实很多游乐设施我基本上都去过。然后都去玩过那种最刺激的，超级好玩，好吗？自由落体，哎、欸，我会想尝试哎。高空弹跳，没有哎、欸，没有试过，因为那不算游乐设施，我是游乐园里面。推荐旋转木马，为什么？断轨游啊。转个也有，有想过跳伞吗？跳伞有点太困难了。去玩咖啡杯，让衣服脱水，可以搭。我的身高可以搭好吗？隔壁台是谁？我身高可以搭好吗？我不能搭，是我国小毕点的毕旅那时候。那时候可以搭，但是就是那时候很怕自己身高没有过，然后还特别准备了一个鞋垫什么什么的。断轨很好玩，而且我那时候去玩了两次，真的是都跟女生玩鬼屋。现在鬼屋还有哪里好玩呢、啊？
游乐园里面的，仅限游乐园里，不要跟我说真的，真的快。卡丁车，有些身高，真的假的？所以我这种身高也不够吗？坐第一排吗？断轨的话，哇塞！干嘛放大？哈哈哈！放大版的，快四小时了，那么早播，可以直冲下来。那怎样？大吗？可是大的没有这个。有些人可能巨高症之类的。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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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机械兽，那是什么？日本富吉游乐园里的战地迷宫，真的假的？很可怕吗？哎，我小时候去哪里啊？那里是哪里？反正就是去一个鬼屋，我超害怕的。我妈是这样捂着我眼睛，捂着我嘴巴，然后这样带着我出去。剑湖山哦，对，剑湖山。他后来改了之后，看起来没那么可怕。我还没去过。看鬼屋企划，可惜一直没有。哎，对，我想到我小时候第一次玩，我记得六福村的那个身高，海盗船的身高限制没有那么高，好像是100公分的样子。然后之前我就有一次，第一次玩海盗船的时候，我也是超怕，因为我一直觉得我快飞出去了。然后我妈也是这样捂着我，然后一直就是。在赛设施上，而且那时候是前后都没有人，就几乎很空这样。我们还坐在最后排，结果还超级可怕。不是很怕我叫，是我超怕，然后就捂着我眼睛这样。一直叫的话，我应该是有啦，因为一直觉得快要被甩出去。现在都不会，台湾的鬼屋都不可怕，真的。小时候去一大鬼屋，结果走回去腿软。一大鬼屋没有很可怕、啊。小时候玩海盗船玩到有阴影，不会，现在去的时候都很还可以睁着眼睛。没有，我现在是完全不会怕，就是设施那些我是不会怕，而且我就是。不管是像你们说的消飞鹰啊，或者天旋地转，或者是断轨那些，我都可以睁着眼睛从头到尾。现在是不会怕，因为我觉得那真的很好玩。剑湖山的以前比较可怕，现在还应该看起来还好。不该待在shopping mall吗？欸，这就蛮好笑，因为我记得我国中毕业旅行之前。去过，之前的寒假去过两次义大，所以那时候就是国中的时候，就蛮熟义大那边的。然后，哦对，那天那个天旋地转又暂停，然后就觉得很可惜。然后到高中的时候，我们去 shopping mall， 然后因为那一次人超多的，所以我跟我。朋友到后面都在shopping mall里面，然后找那个桌子，然后再玩桌游。就你前面应该是被你吓到，为什么？海盗船腾空翻的感觉没有欸，我还可以看到，就是他这样上去的时候，下面会有人嘛，然后就可以看到下面的人，有些叫的很夸张，然后有些也是就笑笑的什么，反正就蛮有趣的。去一大玩桌游，对啊。因为人真的太多了。欢迎来到吧，没有。找这些全部跟你有关，太奇怪。
怎么一下子多了那么多人？对，就是去他那边 shopping mall， 他里面有那个，就是吃饭那边吧，有桌子，就是很多桌子。哦，放暑假吗？还没啊。情人节猜，男孩安排什么？莫名其妙的慌乱，还难不成一下就展开？猜白色情人节猜，一种花人，一眨眼。对，就是七月开始，多的是人，不要这样子好吗？好吧，这是狗狗，弹簧狗吗？少了它的，不是啊，它中间很细啊。以前大学扮鬼屋，跟在后面吓人很有趣。坐下的狗狗啊，它耳朵看不出来。啊！耳朵掉了，它耳朵掉了。风吹过，他说的是狗。全部不看了吗？残破，还包括着一阵风的时候，记得我多享受公园的风。不是滑板车。日常中，对啊，我说他有点像弹簧狗。讨厌男生看到鬼鬼鬼怪然后前面挡，不会，但是我去一大那时候真的是很好笑，就是我反而是就是我们是这样一组一组进去嘛，我知道前面我都知道前面有什么，所以我其实不会害怕，但是因为有人我后面也就是我跟一群女生进去，然后后面有人很害怕，所以我就是会被那个气氛感染到，所以就是也有点害怕，虽然自己都知道前面有什么。结果前面一组有一个男生，他就转过来吓我，然后就直接被吓到，因为我走第一个，然后想说不该有这一段，然后结果就被吓到了。没有出去玩夜，出去过夜，这样没有哎、欸，吓人吓人才最可怕，真的，然后就很生气。可以尖叫反吓他，没有我就说了我被吓到之后我反应就超慢，就真的欠揍啊。不是拿镜子，哦哟，他就转过来吓我，就是在一个转角的地方，就是我这样走，然后他可能知道我们要走过来，然后他就转过来吓我，那段才是意外的。结果他们后面都还好，反倒是我被吓到，真的是超过分的。来自孩子，我国中的时候好像有进去哦，有进去耶，但是我真的觉得没有很可怕。那男生还好吗？应该是我没有带他怎样好吗？时间太攻击，三秒开始尖叫，这样哪里可怕啦？他都拿女友去打哦，对，讲到小强，我、哦、天哪！然后就是，我虽然解剖过蟑螂了嘛，但是我家有一天，就是又突然出现一只，也不算大只，但是就是这么大的蟑螂，然后看到还是被吓到，还是不敢打，还是不敢把它处理掉，然后就跟我妈讲，说有蟑螂，你们快去拿热水，我们家拿热水烫。没有开心是很可怕。没有，我那天看到是这么大。毕竟那边没有安排吓人的东西。很怀疑。就是他整个吓我没。这在哪儿打？是兴奋，没有兴奋，这真的很可怕啊！
不是船啊，这么像。蓝色的是旗子。哦，他说这个是船，然后这个是旗子。可是有到漂白水去下水道，我没有要解剖，我真的，而且它就是那种常见的蟑螂啊，保证以后家里没蟑螂，怎么可能？到时候贴在墙上，然后结果有一只真的蟑螂混在里面，然后你就以为它是标本，结果它突然飞起来，你就会吓死。假蟑螂我还好。假蟑螂我不会怕，因为那就是假的，但是真的蟑螂就……我会怕。用金木拼蟑螂吗？哈？学校会用假蟑螂来吓。哈哈哈。倒下去比较爬不出来，但是就不知道它是怎么出现的、啊。混一只真的进去就真的很可怕。用打棒球的方式，可是蟑螂它不是这样，它有可能会乱飞欸。今天有粽子吃吗？不晓得欸，等一下要去阿嬷家吃饭。今天端午节有很多人特别打扮，真的假的？端午节也要特别打扮啊？哇，我不知道。就是浪费的痛，刚吃完早餐。对啊，我早餐没有吃很多吧，这样看应该是还好吧。所以端午节也要特别打扮哦？为什么？阿嬷家会自己包粽子？会，扮成屈原，打扮成粽子，这样看很痛吗？真的吗？不会，阿嬷家就在我家楼上而已。其实，早餐只吃一个三明治。Wait， 我刚刚就是吃一点点那个，我没有拿很多，然后加牛奶。记得看看，中午立蛋我都没有过哎，阿嬷会包粽子。吃太少还好吧，汽水最多，糖果饼干最多。我每次就是去阿嬷家的时候，阿嬷就会开始问说：“你要哎，你吃过午餐的吗？你吃过晚餐的吗？你要不要吃这个？”然后有时候要拿一包饼干给我，真的是真的会这样。把蟑螂去找你会出镜吗？什么意思？等等，可以直播立蛋？不行啦，应该没有办法吧。饿叫阿嬷就是你饿，对啊。怕孙子没吃饱，真的。哎，这些特效也变了吗？还是没有变，好像没有变。哎，这又是什么？原本有这个吗？你在吃什么？跟今天有关的。哦，哎，这厉害！哈哈。好了，他帮我做一点应景的东西。那你到底知不知道这是什么？龙舟啊！哎，这有点像，可是是因为加了人的关系吧？你看这边还有哪几？这是龙舟好吗？不是游轮。因为我比较强的，中间还是隔座位。好，欢迎，给妹妹爱的比喻，你很棒。好，这样。
个手势是什么意思啊？双手比心会怎样呢？哦，真的耶，好酷哦，好没诚意。特效，这本来就有吗？脱手是怎样？脱手。谢谢米酒送的监听耳麦。脱手是怎样？还有什么？单手比心，这个很多。哎，有哎，好酷哦！它本来就有吗？谢谢叉叉送的监听耳麦。那个要解锁。它本来就有吗？太酷了吧！哎，它好酷哦！这要解锁，但是很好玩哎。但是这要怎么解锁？大猩猩爬高楼那个也有。没问题是什么 ？OK， 这样吗？哦。哦，它对，它每个都有那个，都有那个。哦，它都有那个要如何解锁的那个，太酷了吧！金刚是什么？什么叫学得很快？哎，为什么？喜欢乡土剧？没有哎，好像没有。哦，没有，这是比心。哎，超酷！超酷的啦！想要什么特效可以说？除了幸运任务，幸运的特效先什么意思？哦，特效吗？那我真的要老实说的话，我觉得还好，没关系。赛亚人特效有两段，真的假的？脱手是什么？这样吗？太酷了吧！有些很华丽，我觉得直播有些特效都太过华丽了。就会显得有点乱，周边会放是什么意思？新功能可以设定想收到什么礼物哦，是这样吗？太酷了吧！我喜欢这个，这超酷哎！不需要这些华丽的东西，谢谢。有时间限制，为什么？第二段手向前推，发现金刚，真的啊？因为你们知道直播这个东西是真的超级复杂，这样吗？为什么现在又没有？哦，啊，往前推吗？没有啊。光一个赛亚人玩到说不，真的假的？一次就行？这很奇怪。他掌心超前，太难了吧？这要怎么用？他为什么没有了？是吗？哎，真的哎，是吗？
什么是这个手势？不要再骗我嘟嘴了，这个我知道。超酷的。不是，椰子很难弄啊，而且为什么是脱手？咱们到最后一首歌了，骗不到人，手放在下巴。因为藏暴气，我没有藏暴气，为什么这个就有？它还有腮红哎，超酷的！不要最后一首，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没有？等一下。现在又没有了。因为你选第三首是什么？这曲子我即将伴奏寒星的朱色秋刻，爱你我爱你我，你不在身边的我常常总对自己开口，祝很多很开心祝福。哎，还有，经过来走走，想要的呼唤我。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没有？哎，现在有了。哈，这样吗？今天这个动作，因为在玩这个、啊，很好玩。还有 OK 啊，但是我 OK 还不够快，是这样吗？哎，这超好玩！不是啊，这很酷啊！还真的要立蛋哦。哎，真的哎，为什么？立蛋，戳脸颊，玩到不是一样。这可以左手，这样可以吗？哎，不行哎。前辈开播一年后才知道，他到底还有什么直播，到底还有什么有趣的东西，我想知道。你还猜一个歪头，那个手出掌是这样吗？能发出特效，不行吧？这样才有。手跟脸好像能共存，啊，脸是什么？玩特效玩到抽波，问林一，他很厉害啊！红包怎么收粉丝团？哎、欸，我那时候四周年的时候，好像没有丢，没有在时机点正确时机点丢出去。脱手。这样吗？这样很白痴哎、欸，有点白痴。试过，四个星星比赞，这是什么？四个星星，这要怎么做到？原来立蛋可以成功，真的，哎，超酷的！
不是谁。还有五周年，真的。大连梯可以被你们不登场，但是我没有大连梯啊。各位，我们的时间结束了。还没吗？才刚来，没有吧？哪边可以加时？我没有说我会播到12点啊，我说我把 reset 的歌播完。居然要结束了？怎么可能？我没有说播3小时啊。少了几段 C， 该换我表演，没有啊。所以说大连梯呢，没有没有没有，再玩一下，哎，这好好玩。哎，这个有效期限是10天呢。哦，超酷！发饭拍打文案，哎，你们真的都拍得很好看呢。这个好少见，对，它只有它有限时间呢。他只有10天，这个是大部分成员只用过一次特效，好像是因为不可爱，这个吗？我只负责把你们叫起来看直播，至于你们等一下要怎么做，我没有办法管。你会跳女友？那要表演一下吗？端午专用，不是不是，这不是端午节的，这个是达到萌新学院浪小学6科解锁，有效期限10天。我这个是到7月2号，负责任了吧？没有，我只是把你们叫起床而已。而且现在快到12点了，各位要去吃午饭了。放在 IG， 好啊好啊，就是这样才10天，所以10天后就没了，多玩一下。很适合开个冷气在床上躺一下，这还不错。心愿特效才2天，什么是心愿特效？看到我就饱，这样是好事吗？好啦，我真的要念榜了。从20开始，20是 TP 花心兔吗？19是逐梦踏实，18是尾，17是 Akira。16是小管面线，15是光泰，14是 Gake， 13是冰彻玄，12是吉米粥，11是黑流星，10是嘎逼，9是博城，8是中影，7是苍苍，6是米酒，5是多绿，4是杰，2是阿柔，一是朱里恩，好，这样刚来的可以做了。今天有妹妹念榜没有呢？她在立蛋。好了，就这样吧，辛苦了，记得去吃午餐，拜拜拜拜拜拜。
拜拜，拜拜。